家，公主是小蘑菇，是小蘑菇，小蘑菇。小蘑菇。小蘑菇！哎，等等！月儿，公主！这个一模一样的红绳，大人可好了？大胆！保护公主！把犬妖给我杀了！住手！听我说，冷静点。天木童，你大胆！你想袒护犬妖吗？犬妖一案本由我负责，一切我自有打算。来人呐，把天木童和犬妖都给我杀了！母后，不要！慢着，皇后，太后有令，天木童不能杀。你快走吧，快走，走啊！天木童，你袒护犬妖，我看你到太后那儿怎么交代！天木童犯了错，自等太后发落。太后，犬妖大闹公主寝宫，原本已被制服。天木童私自放走犬妖，这事儿还请您定夺。犬妖危害后宫，屡伤人命，理应处死。天木童私自放走犬妖，罪不可恕。六王说的是，如若不对天木童施以重罚，这后宫规矩则无所立呀。所谓无规矩不成方圆，望太后秉公办理。天木童，此事当真？回禀太后，皇后所言属实，总得有原因吧？并无原因。太后，太后，于大人求见。传。微臣参见太后。不知于大人为何事而来？为天木童私放犬妖一事而来。呵，于大人消息倒真是灵通啊，对后宫之事了如指掌。禀太后，天木童向来思维敏捷，常常会有出人意料的行为。臣以为他这次之所以这么做，是为了引出操纵犬妖的幕后黑手。要想抓到幕后黑手，理应抓住犬妖，秉公办理。然而天木童多次未能抓到犬妖，于大人岂能靠他抓到幕后黑手？六王这么说有失公道。天木童屡建奇功，也曾救太后于危难之时。臣以为此次的犬妖案，非得是天木童才能破。若此时处置天木童，恐怕正中了那个幕后黑手的心思，请太后明察。于大人，处置天木童乃后宫之事，于大人是朝廷命官，干涉后宫之事，恐怕不太妥吧？臣并非是有意干涉后宫之事，只是圣上出征之后，这后宫之中妖魔鬼怪趁机作乱，若此恶缘不除，则后宫永无宁日，而能担当此重任的，也只有天木童。于大人，你的意思是怀疑太后管理后宫的能力，只有天木童才能破此案了？臣并无此意。行了，
都别争了，你们容哀家想想。放走犬妖，只是我的一己之私。既然天不同犯了错，理应受以极刑。天木童，你……于大人，我知道我让你很失望，小道也确实遗憾。受了一点挫折就自暴自弃，清虚道人怎么收了你这么个没有责任心的徒弟？唉，微臣告退。哼。既是如此，哀家也不能不顾宫中大局。天木童，你还有何话说？好，天木童私放犬妖，犯下重罪，但在我朝以道法为尊，不能杀道人，就罚你面壁致死。太后，请三思啊！太后，即可执行。早知道你这么轻易放弃，我当初就不应该救你。你们都听好了，你们在这里看守，不许任何人进去。是。你慢点儿，飞啦，飞你在想天木童？没有，没有最好。犬妖现在已经难以控制，我甚至都搜索不到它的踪迹。明白，我这就去找。公主，府中之物即将成型，容不得半点闪失。很多事情我已经不能自己去做了，就由你去代劳。是，绝对不能出任何的差错。好，公主。
小蘑菇，小蘑菇，你快走啊！你不要管我，你快走！小蘑菇。小蘑菇，小蘑菇。造啊，接着造！我看你还能造到什么时候？